俄罗斯罗斯托夫州州长格鲁贝夫25号凌晨发布消息称，瓦格纳雇佣兵集团车队已经离开罗斯托夫，前往其野战营地。格鲁贝夫对所有在特殊条件下确保顿河畔罗斯托夫和整个罗斯托夫州民生系统顺利运行的人表示感谢。塔斯社24号报道，瓦格纳集团的坦克等所有重型装备和人员均已完全撤离俄南部军总部大楼附近区域。俄南部军总部位于罗斯托夫州首府顿河畔罗斯托夫。